你们是不是宝刀未老？好，我们来看看，哇，今天会考单，我们来统计调查一下，那个高中，国中请举手。好，请放下。高中请举手。有没有大学即将要升上大学？有哎，好感动，好感动。来问一下，为什么要大学了还会回来？今年，所以是来支持弟弟吗？要不要支持一下温老师？回来看一下温老师，然后我比较认识的是尤红，尤红问一下为什么要还会想要回？要复习一下是不是？所以今天要复习一下小世界，这是我们的招牌哦。好，那我们六年级的同学在旁边欣赏一下我们的学长姐，看一下是哪一边的小小世界比较厉害。好，我们掌声欢迎我们的学长姐。后左右错开一下。
留念喽。